小韭菜，玩加密是不是经常刷小蓝鸟？是啊，好，今天给你讲一下3种小蓝鸟最常见的加密骗局，特别最后一种最多人被骗。第一个最常见的就是虚假链接骗局。那骗子呢会将链接的某个字母更改为类似的字符，你要是点进这些虚假链接，就进入了骗子的钓鱼网站。这和真正的 Premium 看起来很像。当你点击登录，确认了签名，就相当于授权给他们把你的 NFT 或者以太消化干净。哇，那以后点链接之前要逐个字符认得对清楚才行啊。那肯定啊。第二种就是虚假的 Revoke Cache 骗局，骗子会假装是 OpenSea 发布认证账户被黑的信息，就是试图诱导一种紧急状态嘛，利用你的恐惧来欺骗你访问钓鱼网站啊，还会专门去刷赞啊、转发和回复这些，让他的推文看起来比较合法，然后锁定小蓝鸟，让其他人呢没办法真正的回复。他们还会使用机器人在小蓝鸟上私聊大量的用户，就是为了让他们的看到推文或者直接在推文中艾特很多用户。有没有遇到过？这种我也有被艾特过，差点就点进去了。还有一种就是 token 找回骗局，有没有收到过一种私信，就是说帮你收回被骗的资金？那倒没，不过我在评论区见过，说明你还没被骗过。很多包含某些关键字的推文下面会有很多机器人回复，说他们可以收回资金，自称是区块链的开发者，意思就是说他们需要一笔费用来部署一个智能合约，追回被盗的资金，这当然是不可能的了。那就是逮着一只羊使劲薅呗。不然你以为啊，这多精准的新韭菜啊！有个账号叫加密避雷针，里面讲的好像都是各种加密套路啊、骗局啊这些。没事可以多看看，多看多学，才能少踩坑。